出活，抓一回赔一回，一会儿回来看我怎么收拾。瓦片也有翻身日，东风也有向南时。你们哥几个可算叫弄上来了。谁说我罗锅抓不着什么好鱼？今天这个鱼你们见过吗？我是不舍得卖，回去啊给我媳妇尝尝鲜，我媳妇老开心了。媳妇，猜我今天给你弄啥好东西？闭嘴！我正怕找你呢。我去给你抓鱼。抓什么抓？你这两天抓什么鱼？媳妇，今天这鱼老。你除了能抓什么柳根的、麦穗的、葫芦籽、虾嘎的，总共就没见到这么长的鱼。你是不是命了一个鱼不合呀？媳妇，你也太瞧不起人了。你得不得做点让我瞧得起的事儿？媳妇，今天我让你开开眼。你看这啥鱼？草鱼苗啊！谁家鱼苗让你弄过来了？你看看，这是草鱼吗？你看这嘴多厚实，多少层？这不是草鱼。我给你解释不清了。你们知道这个鱼叫什么鱼吗？你们给我媳妇解释解释呗。这不比草鱼贵2个来回啊！我都不舍得卖，拿回来。你做我吃，还叫你过来？你拿回去卖呀，这么贵？我没见过吗？我就给你尝尝鲜吗？要是做好，你就知道好不好吃了。大家好，我是80后小伙，每天通过镜头啊，记录我东北猫生生活。感谢叔叔阿姨、兄弟姐妹的喜欢，谢谢。看这鱼可不错，跟我哥比比，看完没？我告诉你，我总共装了8条，卖了4条，4条就卖了150元。别告诉我媳妇啊，给他拍个粉。今天啊，罗锅的给媳妇做一个酱焖橙菜。起锅烧油，锅边我撒圈盐，进去吧你！那油挺不挺贵？新炸的，你那点破鱼别浪费我的油。你是真不识货呀！在东北这个鱼都能排上数。东北大酱搞里头，又干掉1包啊！下鱼，哎，来瓶小麦果汁。来2个辣椒。东北这天儿，这水龙头你不能关，你关完之后哈，这管儿冻上了，严重就给你冻爆了，你这不扯吗？走你！哎，媳妇儿，你闻这鱼味儿，比草鱼香，就是吃这给你香个跟头。来吧，媳妇儿，尝尝。哎，你进来。这野生虫虫啊，肉啊，特别细腻。这辣椒才是灵魂。来，这破鱼多少钱一斤？破鱼30块钱1斤。你怎么这么笨呀？这么贵鱼做咱们自己吃啊？你自己把这个做好拿去卖了，12块钱不好使。我不信你没吃过吗？想卖，明天我再去抓。就你这水平，你做饭能抓到？我明天都不抓它，明天我抓花季，抓花季的比它。还不对呀？花季比它还贵。不是啊！我大伙都看看你到底能就能赔。我现在可厉害了，我告诉你啊。你别厉害了，该吃吧。